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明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的是国代最新出的假面骑士假斗王 Kabuto 发生超可动人偶开箱视频。上一款的55太给力了，这次的假斗呢，当然也是不例外的。包装方面还是老样子，这只也是在讯和行的官店买的，现货也是78块钱，好像是有69块钱的，也是比简易版便宜很多，音效也多。目前的话，淘宝官店好像还有货，相信很快线上就会大量铺货的，实体店也是已经有货了的，也是有音效的展示玩法了。主体打分的话，我是给到8分的。这次的配件只有一把古剑了，没有附带枪跟斧头形态是比较可惜的。跟假骨雕对比的话，骨雕的形体还是设计的很优秀的。国代假斗的身体就比较壮，四肢以及躯干部分比较粗，头小的缺点就比555要明显很多了，就像你双开门的 Crush 一样。黑色消光质感会比555要差上那么一丢丢。我先抛开发声以及超可动来说，当然说一下这个漆面表现，我觉得可以吊打某些质量摆烂的万代代工厂。金属红色或者说是电镀红色的发色非常的亮，质感很高级啊，国代。但是啊，背面就直接电镀红了，没有上其他颜色，漆面还是会有一些异色啊漏涂的情况。再来看看头雕，头雕的表现我个人就觉得一般了，眼睛下方的黑色线条弧度做的弯了，看起来好怪，应该平滑一点才对。透明复眼的细节很棒，可以说是皮套的质感了。眼睛的蓝色透明零件也非常通透，整个头雕的上色也不含糊，偷色的地方只有脚的两端黑色纹路，脚中间的宝石涂装以及嘴巴的黑色细节，这个我们也可以自行补色。脖子底衣的细节也有还原，不知道大家是喜欢真骨雕的头雕多一点，还是国代的呢？胸甲的红色涂装没得说，绝对是比555还要惊艳了，属于国代的高光了。但是胸部下方的银色部分，由于在红色漆面的基础上进行上色的，所以看起来并不是纯粹的银色，发色看起来会有一点点的偏红色。但是我觉得这个银色上色遮盖力已经很优秀了，后面就没有进行细节分色。肩甲也是独立分件，有一定的可动，肩甲的涂装也是全覆盖，没有进行偷色。但是我肩甲这里就中奖了，侧面的黑色也有上到位，细节没有偷掉。手臂的纹路也是有进行还原，小臂具有平转，但是臂甲部分的黑色渗线就没有做了。手肘甲的涂装也没有阉割，黑色的细节也是有的，手环的细节也是很细致，手型还是通用的，太可惜了国代。腰带部分 Kabuto Zector 是软胶，可以看到虫子本身除了虫角之外呢是没有分色的，但是虫角的细节的分色居然是做出来了，果然是在不起眼的地方有着良心，真有你的国代。腰带背面是没涂装的，但是你背扣的细节也是做出来的，就还是真有你的国代。腰带的本身只有银色 Claw Club 侧扣有做，但是细节就阉割了。最后就是两条大粗腿了，黑色漆面看着有点油，不知道是不是中奖。腿甲有点核膜线，渗线也是没有做的，但是腿部的一体性的表现是真的棒，正面的关节隐藏是挺好的，膝盖甲的细节也有，小腿甲也是有黑色细节分色，脚环的银色质感也很棒，没有偷色。脚掌的表现比555好一点，脚底板也是没有细节，但是脚掌的可动除了平转之外呢，几乎是没有接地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可动吧，对于低端可动人偶来说也是够用的了。脚掌的可动比较差，弯腰由于胸甲的遮挡几乎是没有的。然后就是惊喜的音效了，大家自行欣赏，这次的音效表现比555更棒。来的。
这音效表现太棒了 ，Core Club 的音效还有加速中打斗打击的音效，而且时长也几乎在10秒左右，大家可以数一数。剩下的配件就是苦无键了，材质是软胶，细节非常棒，适合补色。最后总结下吧，甲斗的表现也是很优秀的，不管是漆面还是音效，尤其是音效都让我眼前一亮。这次出的比上一次的几乎霸牛要进步很多，音效也是沿用了日版的音效，可以说是国代盖亚的成功反馈了。那么好了，我是加文小明，喜欢的关注加3连，我们下期国代开箱视频见，拜拜。